你绝对不敢相信这个女孩才2岁，她还能徒手接住飞奔而来的子弹，因为她是人类与外星人的混血，拥有无法想象的强大力量。她无意间用超能力监听到鱼头怪的对话，得知了外星人要消灭人类的阴谋。原来她一直都被蒙在鼓里，醒悟过来后，她决定要弥补过去对人类犯下的错。于是她趁鱼头怪不备之际将其消灭，并在危机时刻摧毁了袭击人类的外星飞船。她想重新回到人类身边，但此时大家根本不相信她。 甚至怀疑这是外星人的阴谋。就在这时，乔治不听米奇劝阻，直接朝乐宝开了一枪。他向大家展示了自己的超能力，但他并没有动怒，而是请求汤姆给他一次机会。为了表示诚心，乐宝主动请缨前往月球摧毁外星人的能源基地。汤姆并没有接受他的请求，米奇也劝汤姆不要被感情蒙蔽了理智，战争要用理智才能取得胜利。在两人的苦苦劝说下，汤姆终于同意与乐宝同行。 哈皮为了避免突生变故，将一只注射器交给汤姆。注射器中装的是外星人致命的毒素，如果一旦乐宝出现异常，可以直接用这个除掉他。无论乐宝做错过什么，安妮也舍不得乐宝离去，这就是伟大的母爱。随后，两人便登上了飞船。只见乐宝在控制台挥了挥小手，便启动了飞船的运作系统。以每小时3251公里的速度飞离地球，强大的离心力压得汤姆喘不过来气，好在很快就穿过了大气层。 飞船平稳地朝着月球飞去，乐宝开启了自动驾驶模式。接下来的只有耐心等待。如果不发生意外的话，意外却发生了，飞船外壳出现裂纹，需要消耗更多能量来支撑系统。但能量消耗过多的话，就会导致完成任务后无法返回地球。乐宝建议先返回地球维修飞船，但汤姆认为这是千载难逢的机会，不想因此半途而废。乐宝只好关闭生命维持系统来降低能耗，但没过多久，飞船内的温度就降到了零下88摄氏度。汤姆此时被冻得瑟瑟发抖。 乐宝见汤姆坚持不下去了，他便打算使用外星碱壳抵御严寒。汤姆认为此方法很荒谬，但为了不被冻死，也只能欣然接受。汤姆按照乐宝的指示躺下去，乐宝从手中制造出特殊的碱壳材质，然后将汤姆严严实实的包裹起来。这种材质不光能保暖，还能供氧，但供氧的前提要将这种材质输入到体内。虽然汤姆不同意，但此时他没有选择的余地。等再次醒来时，月球已经近在咫尺，距离抵达月球只剩下短短的几个小时。 他们发现了外星人的能源基地。原来外星人能将月球上的矿石冶炼成能源，再将能源传输到能量核转换成无线电力，然后发射到地球上给他们的设施供电。就在汤姆以为胜利在握时，意外再次发生，因温度过低导致摧毁能源基地的炸弹体壳破损。就当两人想办法如何挽救时，航线竟然被强行改变。汤姆正疑惑之时，飞船直接与一艘巨舰相对接，紧接着舱门打开。 他们顺着连接门缓缓走入巨舰，只见一个等待他们的小女孩出现在巨舰中心。她正是汤姆儿子曾经的校友，在仔细一看，她背后趴着一只巨大的机甲虫。很显然，她成了外星人的傀儡。紧接着，鱼头怪便出现在她身后。原来他们的计划早已暴露，鱼头怪早已再次等候多时。他这次的目的就是除掉乐宝未死去的鱼头怪爆炸。他先将碍事的汤姆一拳击飞，紧接着随手一挥，乐宝脖子上的项链就开始缩紧，因为太空中没有重力，所以乐宝的超能力在这里完全失效。现在的他就是一个普通人。 他打算在汤姆面前活活烧死乐宝。就在千钧一发之际，汤姆拿着注射器扎入鱼头怪体内，中毒后的鱼头怪站立不稳，随即倒了下去。就当鱼头怪想拉动触须破坏自动驾驶系统时，汤姆急忙跑过去，对鱼头怪的眼睛补了一针。被毒素侵蚀的鱼头怪身体开始慢慢溃烂。就在汤姆查看乐宝之时， 垂死挣扎的鱼头怪拉动了触须，炸弹虽然已经损坏，但这艘巨舰爆炸的威力更强大。汤姆想让巨舰代替炸弹完成任务，乐宝查看控制台后也同意了汤姆的方案。他让汤姆回到飞船上辅助他解除飞船与巨舰的连接，否则飞船会连同巨舰一同坠毁。但没想到汤姆刚走入飞船，乐宝就关上了连接门，并通过外星飞船版微信与汤姆进行对话。他告诉汤姆自动驾驶系统被鱼头怪破坏。 他打算手动驾驶巨舰完成爆破。无论汤姆如何劝说，也无济于事。乐宝与汤姆道别后，将飞船脱离了巨舰，并为其设定好了返航路线。他却独自驾驶着巨舰飞向月球的能源基地。脱离巨舰的汤姆又出现状况，汤姆发现大量外星飞船朝他袭来。就在他不知所措时，沃尔姆人却出现在大屏幕上。原来沃尔姆人基拉早预料到汤姆会有危险。 令我意外的是，沃尔姆人竟还会讲中文，幸好外星盟友及时赶到救下汤姆，并将外星飞船全数歼灭。与此同时，地球上的人也对着月亮祈祷汤姆平安归来，但宁静总是短暂的。突然，一艘外星飞船从头顶飞过，但这次并没有对他们发起攻击，而是扔下了一个花苞形的装置，这就是外星人的新武器——花苞绽放时放出阵阵烟雾遮挡人类视野。真正致命的是烟雾底下的粘液和寄生虫，只要人触碰到这种粘液，就会被紧紧粘住，然后就会成为他们待宰的羔羊。 寄生虫会趁机侵入身体，成为他们的傀儡。见状，众人慌忙逃窜。乔治和大黑却被烟雾包围，他们只好在原地用护物托盘搭建一个高台。
两人掉落后，直接被粘在了地上。大黑却被一只大虫子紧紧咬住，原来致命的并不是虫子，而是管道中的黑色液体。幸亏乔治用牙齿将其咬断救了大黑一命，烟雾很快就覆盖了整个街区，大部分人都已经被虫子附体。只要烟雾继续扩散下去，成为傀儡是迟早的事。而乐堡也离能源基地越来越近，只见他双手合十，坚定的眼睛死死盯着能源基地。 乐堡用生命化解了人类的危机，但爆炸产生了强大的冲击波，导致汤姆的飞船直接失控。汤姆也在冲击中昏厥，能源基地被毁后，所有外星设备全部瘫痪。地球上的人也暂时解除了危机，而汤姆再次醒来的时候，竟然身处一个豪华的房间。这里大部分的陈设都是虚幻的，拉开窗帘映入眼帘的是茫茫星空。这时突然有人呼唤汤姆并打开了房门，到这里第四季也就完结了。这一整季里也埋下了很多伏笔，汤姆在房间里见到的到底是谁？他到底是死了还是活着？ 地球最后能不能重新回到人类手中，请大家持续关注。第五季将为您全部揭晓。